在海风的吹拂下，大安海岸生长着各种滨海植物，还有红树林景观，更有着非常珍贵的国宝级水生植物大安水蓑衣。造访大安绝对不能错过。大安海岸是大安水蓑衣的原生地。1917年，日本人岛田弥士在大安发现了它，并以大安为命名。大安水蓑衣是台湾国宝级特有的珍稀植物，由于栖地遭到破坏，面临严重濒临绝种的威胁。所幸经过大安区公所的争取，设立水蓑衣生态教育园区。于是，这里就成为富裕大安水蓑衣的重要据点。在园区内有种大安型和清水型两种大安水蓑衣，两种主要差异在于叶形、植株形态以及是否会结种子的不同。清水型的叶片较宽大、薄直且翠绿，大安型的叶片厚小、短尖。旋卷边缘有浅黄绿色，大安型植株直挺于水岸边，清水型则会往水面蔓延。而最大的差异在于大安型会结籽，清水型则只会开花不会结籽。大安水蓑衣的繁殖可以透过昆虫当作媒介，所以有时候可以看到蜜蜂在紫色的水蓑衣花丛里忙进忙出的辛苦工作。颜色非常漂亮哦。在温寮溪口有美丽的水笔仔红树林，沿着木栈道穿梭其间，你可以看到丰富的生态现象。水笔仔的种子发芽后，还留在母树上吸收养分，因为这很像哺乳动物怀胎的过程，所以水笔仔又叫做胎生植物。这一根根挂在树上的小幼苗就叫做胎生苗。树干基部的板状支持根是为了抵抗浪潮的侵袭。如果你眼力够好，还可以发现会爬树的蟹，跟会爬树的鱼，还有会爬树的贝哦。大安海岸因为是强风和高盐分的环境，所以只有少数耐盐植物可以生长，像是在沙丘上可以生长的冰刺麦、蔓荆。而海岸边有防风作用的木麻黄，是长久以来台湾海岸防风林的主要树种，对东北季风强盛的大安尤为重要。如果你在黄昏时走到堤防上，或走到南埔的鹭鸶林，常可以看到自有翱翔的鹭鸶家族，他们之中有些可是远渡重洋来台湾度假的贵客哦。大安这片土地有许多海岸生态独有的特色。惊喜与感动，朴实即是，欢迎您有空前来走走。